Shimmer no waves. Still the air. Keep the quiet. And I'll understand your every word. Shimmer no waves.这个是议会三个多月的时候拍的照片，我记得他刚从医院抱回来的时候， 我就给他放到床上，然后那时候就觉得啊，他这么小，我应该怎么把他养大。我要回去职场上班的时候，他的前一个晚上，他就晚上就不哭闹，也不起来喝牛奶，因为隔天要上班了，所以他知道爸爸妈妈要去工作，所以他半夜也就没有起来吵他喝牛奶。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，对我这女儿觉得，这女儿真的很。新郎合拍一张充满爱意的照片，然后请新郎呢，你要上传到你的 FB 跟 IG， 在等一下离开这边之前，你要收集到124个赞。请新郎戴上眼罩，就是把口罩戴一点，这里。戴上手戴上 OK 吗？戴上撑住，他的幸福就在你的手中了，撑住。他准备快喝完喽，好喝，下一杯好喝。这杯是啤酒加燕麦加芥末，来，大家再看一下。两个人的交往纪念日，新娘的身份证字号，新娘最喜欢吃的水果，一起看过了五部电影。五部，你随便讲五部，五四三二。我没有被你求过，然后很开心你照顾我，然后之后的日子就换我照顾。很多事情我有时候在跟你们起冲突，可能因为就是你们是最亲的家人，很多事情处理上的不顺利都会就是表现在你们的面前，觉得那也是因为代表说就是我很爱你们，很信任你们，即便我有任何的不开心表现在你们面前，你们还是会像就是始终如一的爱我疼我。谢谢你们包容我的脾气，然后也谢谢你们从小到大给我一个很棒的环境，然后让我就是很健康很乐观的成长，以后我还是会很常回家，你们不用担心，我自己也会好好照顾我的。我是谢谢再加油加油。
是我最重要的借口。